水母说电影内涵你会懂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飞，今天和大家分享一部由动漫改编的电影《魔女宅急便》。小白的妈妈是一个魔女，但是她只会两个魔法，一个是培育药草制药，一个是飞行，所以小白从小就学会了在天上飞行。转眼小白13岁了，按照魔法界的传统，女孩子到了13岁就必须离开家，进行为期1年的独立修行，小白也不例外。于是他告别了家人，带着他的黑猫吉吉来到了一座海滨城市。第一次看到大海的小白很是激动，他决定在这里完成修行。可是这儿的人都不喜欢他，沮丧的小白偶然路过一家面包店，看着灰头土脸的小白，好心的老板娘娜娜收留了他，得知小白会飞后，帮助小白利用飞行的魔法开启了快递业务。可是过程并不顺利，快递站一个人也没有。直到有一天，小帅请求小白帮忙发个快递，这可把小白乐坏了，还没来得及问收件人是谁就飞走了。到达目的地，小白直接懵了，收件人居然还是小帅，原来他只想拍下小白的飞行视频用来研究。得知真相的小白生气地飞走了。在回去的路上，小白遇到了洗衣店的老板娘，老板娘让小白用她的魔法修好洗衣机，可是这么高级的魔法小白并不会。失落的老板娘于是心生一计，她让小白帮她在天上晒衣服，善良的小白立马答应了。于是她带着衣服盘旋在小镇的上空，小镇上的居民看得目瞪口呆。从这儿以后，魔法少女小白火了，人们纷纷前来找小白发快递，小白也乐此不疲往返每一个地方。当看到人们收到快递时开心的笑容，小白得到了极大的满足。这天小白和娜娜开心地聊着天，两个孩子偷偷跑过来偷走了他的扫把。在黑猫吉吉的帮助下，小白成功地抓到了这两个孩子。这时小帅闻讯赶来，并狠狠地批评了他们。原来小帅在秘密研究飞行器，因为实验总是失败，让两个孩子十分担心，所以想偷偷研究小白扫把上的秘密。得知真相的小白只能无奈离开。镇上的女孩小美经常被人欺负，为了报复欺负过她的人，小美四处造谣小白是妖女，会让小白给他们带来厄运，人们也信以为真，四处躲着小白。小白很伤心，他不想做魔女了，他生气地把扫把扔在了桌子上。吉吉安慰他，魔女有时候会遭到一些流言蜚语啊，就当作是历练了。隔天娜娜为了让小白重新振作起来，便让小白帮自己送个快递，可是半路上发生了意外，因为小白内心抵抗做魔女，所以魔法扫把也失去了魔力，小白从天上掉了下来，扫把也摔断了。在回去的路上，小白看到小帅又在做飞行实验，结果失败，从天上摔下来晕了过去，于是用妈妈留给自己的药救了小帅，随后偷偷离开。回来后的小白决定放弃做魔女了，他跟娜娜说出了自己的心事儿。娜娜说，只要你平安开心才是最重要的。这时小帅找了过来，他把修好的扫把还给了小白。原来小白因为太着急把扫把落下了，看到灰心的小白，小帅鼓励他千万不要放弃，他是最棒的。台风席卷了整个小镇，娜娜找到小白说有一个很紧急的快递需要他背送。善良的小白骑着扫把一路磕磕绊绊来到动物园，原来动物园里的小河马被狮子咬掉了尾巴，情况十分危急，可因为台风的原因所有船都停载了，小河马无法得到救治，动物园的园长很是焦急。小白坚定地接受了这次任务，可是因为不清楚路线，于是和小帅一起出发。小白坚定信念坐上扫把，终于飞了起来。海上狂风暴雨，小白只能紧紧贴着海面飞行，经历种种困难，小白终于到达目的地，小河马也及时得到了救治。小镇上的居民得知了小白的事迹，不由得佩服他，大家不约而同来到海边迎接小白。看到大家终于接纳自己，小白开心地笑了。其实在成长的过程中，总会碰到许多困难和挫折，只有充满自信和勇气，才能蜕变成为更好的自己。好了，小飞最后重申一次，这部电影的名字叫《魔女宅急便》，喜欢这部电影的小伙伴可以私信我呀。